一部正常行驶在道路上的马公国小特教生交通车，昨天下午无故在西雨河界被一辆穿越中线的白色小车迎面撞上，撞击力之大，交通车驾驶和车上的特教女老师都受伤，特教学生也饱受惊吓。警方调阅行车记录器画面，原来是自小客为闪避突然冲出快速穿越马路的大白狗以致肇事。陈姓男子驾驶白色小客车由竹湾往跨海大桥方向行驶，行经203线24公里处河界村前路段，原本还好好的行驶在自己的车道上，不料镜头左侧一条大白狗从小路窜出，欲穿越马路到对面，就这样不偏不倚的被自小客车撞倒，还滚了好几圈。白色小轿车驾驶看到大白狗时，方向盘突然一个左打，想要闪狗，没想到车子失控穿越中线，迎面撞上对向的马公国小特教学生交通车，两车相撞力量之大，车头都直冒白烟。马公国小特教学生交通车除了正兴驾驶和林姓特教女老师外，还载有一名特教生，所幸特教学童只受到惊吓，另外两名大人经送属立澎湖医院、三军总医院澎湖分院就医后，分别出现胸部淤伤等伤势，但意识清楚，算是不幸中的大幸。在县道203线24公里处，由陈姓民众驾驶自小客车一辆，自竹湾村往跨海大桥方向行驶，疑似为闪避马路中窜起之犬只，不慎与对向车道由陈姓民众所驾驶的自小客车一辆，里面附载乘客林姓女子及一名学童，双方发生擦撞，造成陈姓驾驶与林姓乘客双方胸部有淤伤，但是意识清楚，分别送往属立澎湖医院及三军总医院澎湖医院诊治，双方经酒测并无饮酒。白沙分局同时也呼吁，澎湖地区近期一直都是阴雨的天气，天凉路滑，请驾驶人务必减速慢行，确实注意车前状况，以为行车安全。记者陈荣玉报道。